说狗是的，半路杀出来一个扫把星，天天跟我作对。哎，你说我招他惹他了？谁惹你了？谁惹你不高兴了？那个人就该欠抽，我跟你说，那个人叫欠抽。对，这个抽他抽他抽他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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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他天天臭着一张脸，以为全世界的人都欠他的。谁欠他的呀？而且他还特别看我不顺眼。来来，我们干一个。别再喝了啊，姐。你行了吧你，大人说话小孩别插嘴，女人的事情你就别管了。不是，哎，月月月月，哎，再喝呀，你是不是装的？来来来，喝啤酒。没事吧？哎呀姐，行了，你都喝成这样了还喝呢。老板啊，结账。姐，钱。拿去，随便花。小姐，你这怎么回事？姐，包给你放旁边了啊，我先把它送回去，你在这儿等我。OK。等我啊。小帅哥，你长得真好看。啊啊！我也不知道，反正他跟姐姐都喝多了。为什么喝这么多酒啊？这不是你呀、啊，孩子。哎呀，头疼。女儿，什么事情让你这么烦心？嗯？是今天那个男的吗？他怎么了你啊？你跟爸爸说啊，他要敢欺负你的，我绝不饶他。不错了，再不错了，那个男人也玩的不错了。工作上的关系吗？工作上的事情他敢威胁你吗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哎呦，你急死！他谁？他是谁？他睡着了。他睡着了。哎呀，这家伙是干什么的？
这屋子里到现在一股酒味道。那你看看你们一个个的啊，像我们那个年代的姑娘，谁要是喝酒喝成你们这样，那是早被这个街坊邻居的唾沫给淹死了。对不起啊，姑姑，我没有下一次了，知道错了吗？没下次了。姑，不就是喝了点酒吗？你别老拿以前那套来说事儿了。哟，你们怎么都起得这么早啊？哥来了。来，永芬。哎哎，给他们俩煮点鱼汤。不，蛮新鲜的。哎。啊，听着就舒服多了。天心啊，待会儿喝完鱼汤，吃完早饭就去上班去啊。